欢迎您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鹤鸟开始》，作者火尔该，演播三生净水、刘兆坤、蔡新纯等人。第203回，蔡牵。天宝哥，有人拜谣，说是要拜会武器盟主。有红旗手下过来报信，李岩收回环龙，让过捂着脑袋被环龙剑被敲得眼泪汪汪的薛霸，问道：来的是谁？报信的人满脸慎重。大老板蔡牵。随着石夫人的死，加上三旗彼此内斗，虽然没有明说，可如今的武器联盟的确称不上是南洋最大的势力了。取而代之的是暗中操控广东13牙行，富可敌国，人送绰号大老板的蔡牵。他的到来对大屿山来说显然是一件要慎重对待的大事。拜会武旗盟主，不愧是做生意的，看问题一针见血啊。李岩伸了个懒腰，半天才开口：秀儿呢？啊，在石夫人生前的阁楼里。知道了，叫蔡先生稍等，我和秀儿随后就到。其实谁都知道，如今的红旗帮是天宝仔说了算，可历来的红旗帮龙头还兼着一个武旗联盟盟主的头衔，但是这个头衔是怎么也算不到李岩头上的。武旗帮之所以能组成联盟，就是因为他们祖上都是宝岛郑氏将领的后人。红旗帮帮主郑一拐论血脉是宝岛国姓爷的旁系子孙，也因为这个他才有组建武旗联盟的能力和名义。可天宝仔是外人，他做盟主，武旗其他人是绝对不服的，连那些心念宝岛郑氏的沿海百姓和外围武旗联盟成员也不会认下天宝仔这一支。所以武旗盟主应该也必须由郑秀儿出面担任，拉出这面虎旗，李岩才能利用武旗联盟在沿海根深蒂固的影响力，否则红旗帮就不具备做大的可能性。当然武旗是有些多的，少几个更好做事。蔡牵一句拜见武旗盟主，既是试探也是提醒，一句话的功夫已经见出城府。秀儿把头埋在石夫人身前的被褥里，房门打开，阳光洒在她的脖颈上。秀儿。李岩走了进来，小秀儿的眼眶通红，看上去这几天休息的也不太好。她头发蓬乱，嗓子里哑哑的喊了一句：天宝哥。李岩一眼就看见她胳膊压着一角羊皮纸似的东西，见小秀儿神色紧张，李岩装作没有看见。都这个时辰了，怎么还不洗脸梳头？女孩头一低，没有说话。李岩摸了摸她的头。我叫婆子进来帮你梳头。秀儿顶着李岩的手抬起脸来。天宝哥，我要你帮我梳。李岩愣了一会儿。那你可别嫌难看啊。这样行吗？丑丑的。这样。疼。这样肯定没问题。李岩看着铜镜里的秀儿，自己觉得很满意。天宝哥。小秀儿抬着头，气息吹在李岩的下巴上。我不喜欢那个女人。哪个？哦。不跟她玩好不好？好，天宝哥拉钩。山野之间，鸟兽作鸣。丹娘打了个喷嚏，一头聘鹿正有湿漉漉的舌头舔着她的手心。广州蔡牵，见过郑小姐。眼前这人着白色长衫，风姿飒爽，飘逸绝伦，对着秀儿一躬到底。
这便是蔡牵。看上去既没有商人的市侩，也没有海盗的凶残，富可敌国，却半点富贵不露，像是得道的雅士。李岩站在一边，面无表情。他本来以为郑秀儿会茫然失措一番，向自己求助，没想到小秀儿举止得体，不仅恰当回礼，几句懵懂的蔡叔叔就把蔡牵逗得哈哈大笑，随即又引出娘亲去世之前，言称一切由李岩做主。除了过程当中一直死死地攥着李岩的手掌，怎么也不肯松开。李岩试了几次，还被小秀儿掐了手心之外，他的表现堪称完美。红旗天宝载，久仰大名了。2日破虎门，翻手扣3旗，真是少年英豪，蔡某佩服。李岩四顾，这蔡牵竟然是一个人来的，哈哈笑道：蔡先生，我这人呢，见惯了刀子火药，跟人聊天一句话就得见血，你别怪我莽撞。你明明知道我扣下3旗帮主的事迹，怎么还敢一个人来？要知道他们3个没多少油水，你蔡老板可是富可敌国啊，广东13行的老板个个身家都有几千万两白银，可其实那可都是你的钱。我算算，我要是绑了您这一票，哟，我发家致富了。李岩一拍大腿，蔡牵闻言一低头，若有所思的模样。这可是蔡某冒失了。不过我这人见惯了黄金白银，跟人聊天一句话就得见财。天宝哥要是想发家，何须绑架勒索？你只要一句话，我保证明天就有成船成船的白银送到大屿山来。哦，愿闻其详。李岩心转电念，林元府3个字在他心里一闪而逝。不料蔡牵一开口，却提起别的事。天宝哥可知道，你我今日畅谈之际，安南沿海正炮火连天。哦，张合犯了英国人的大忌讳，这次妖贼不死也残。安南雅港，数百条大型木质战船陈列，船上白色衣裤的精壮汉子大声呐喊，滚滚黑云笼罩海港。另一边，银白色船身的瓦斯科战列舰带着强烈的压迫感，十字弓和大炮炮口直直岛上。山坡上，阮氏西山政权的名义持有者，如今的安南国王阮京南脸色苍白，被酒色掏空的身体被冷冽海风吹得瑟瑟发抖。一个面色英俊黝黑、眉毛斜飞入鬓的青年站在他身旁，轻轻说道：殿下，该下令了。那半天说不出话，青年也不在意，他摆摆手，起手挥动大旗，打响了这场海战的第一炮。滚滚黑雾和炮火在近海沸腾起来。石夫人死了。纠错的金流和炮火当中，这长眉青年捏着一张讯报，语气里是压抑不住的兴奋。我说过，我还年轻，熬也能熬死你。他一扔信纸，脚下铺满盘螭纹香炉，颗颗青色香头疯狂燃烧，白色烟雾当中不住的扭动，化成了一片厮杀燃烧的海上景象。3桅帆船横冲直撞，你来我往的弓箭子弹，彼此厮杀的士兵面孔，竟然和此刻海上的景象一般无二。长眉将手伸进烟雾当中，捏碎了一艘瓦斯科战列舰。被火焰燃烧至沸腾的海上，一艘东印度公司的战船凭空出现触目惊心的凹陷和碎裂，像是被孩子捏碎的玩具一般沉入海底。长眉嘴角一撇 Fire！ 东印度公司的银白色战船上，士兵在船上拉动船舵，长炮管齐齐指向山坡。法术神通诡异的长眉青年脸色一沉，
炮弹铺天盖地轰来，将他所处的山坡彻底笼罩，玫红色的火海将一切席卷一空。您刚才收听到的是由喜马拉雅出品、福暖文化制作的精品多人剧《从孤惑鸟开始》，作者胡尔该，演播三生净水、刘兆坤、蔡新纯等人。喜欢本故事请直接订阅本专辑，我们下一期再见。